新正式揭牌，蔡英文总统以及行政院院长陈建仁都出席仪式，未来也将成为台湾提升竞技实力的重要机构。包含运动场馆的智慧化，国家运动资料库的建立，各项智慧训练设备与系统的开发。云科中心成立，盼台湾运动科学迈向新里程碑。另外，国训中心也在同一天为即将出征亚运的选手们举办授旗典礼。在这里，我要感谢各位后勤团队的付出，让选手们可以顺利参赛，更让选手们无后顾之忧，争取最高的荣誉。举重好手郭幸淳收下蔡总统致赠的加菜金，柔道好手杨永伟则是接下放大版的玉手。小英总统预祝众人平安顺利凯旋归来，万众一心。华视新闻许立森、陈义伟、林义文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